球，这个球打到的中外野方向也蛮深远的哟，机会来了，哇，掌握到了，出去了，哇，中诚又开轰，在连田的手中啊，敲出的第一支的安打，结果就是一支全垒打，又又 man。在那边啊，也发挥他的长打能力了。今年啊 ，Pico 的全垒打真的是有点少，在本季对上统一狮队啊，仅仅也只打出两支全垒打而已。这是今年对战的第三支，是由中诚佑所敲出来的阳春全垒打 solo home run， 在两人出局之后，敲出了本季个人第二支的全垒打。上一次敲全垒打已经要追溯到三月底了，现在到五月底，隔了大概快两个月的时间，中诚佑终于再度开轰 solo home run。这场比赛，拉米戈第一支的安打也打下了第一分。所以这些中心打者哦，有长打能力的，试着要把球拉高。因为今天对打者来讲是有利的情况之下，让那个击球点哦的仰角更漂亮一点。中诚佑敲出了这支全垒打，也帮助球队呢是打破了鸭蛋，终于在五局的上半敲出了安打，而且打破鸭蛋。这个球，洪承宇打到一垒方向。传给不会的投手，抓到了打击的洪承宇，形成了三出局，结束了五局上半。拉米戈的进攻，不过靠着中诚佑中间方向的 solo home run 打回鸭蛋，目前的比数呢是5-1，统一狮4本领先。